实战意味浓厚，五国军舰齐居日本海。如果冲突爆发，谁能笑到最后呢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马超说。在核武器的威慑下，军事演习如今成为了大国之间最为常见的对抗方式。此次五国军舰直接针锋相对，齐聚在日本海就是证明。近日，借着美日韩三国军舰齐聚日本的这一机会，中俄军舰直接上演了一场硬核的反击。那么，根据俄罗斯太平洋舰队新闻处的消息，在此次中俄海军联演中，双方共同击退了来自假想敌的空中攻击。除此之外，中俄海军还练习了如何利用海基导弹打击沿海目标。对于这次中俄联合演习中的假想敌是哪一方啊，相信大家都心知肚明，所以在这里我们就不再强调了。今天我们主要来讲一讲实战意味如此浓厚的演习，一旦发生了什么意外，导致各方的冲突爆发，那谁将笑到最后呢？这一点从中俄关系以及所谓的美日韩三国同盟来看，其实是非常的明了的。中俄两国都有一种光脚不怕穿鞋的战斗精神，是肩并肩背靠背的伙伴关系。而美国、日本和韩国这三个国家，虽然表面上看是盟友关系，但是暗地里却是心怀鬼胎。美国人的心里想的是，中日一旦爆发冲突，那就让日本先顶上，最好能怂恿韩国也加入到冲突之中，然后自己做壁上观。这本就是美国一贯的代理人战争的打法。而日本人心里想的则是，美国要是和中国打起来了，那韩国势必会找机会统一半岛，到时候日本就可以趁着局势纷乱之际脱离美国的掌控，顺便捞上不少的好处。而韩国人心里的小心思则是利用美国聚焦朝核问题，最好再把日本也拉下水，从而实现统一半岛的伟业。三方现在可以说是各有各的小算盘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，美国想把美日和美韩三方联盟关系升级，形成一个以美国优先为目标的美日韩三方联盟，显然是不可能的。一旦冲突爆发，日韩两国在各自利益的牵扯之下，谁还管得了美国那么多？而相比于美日韩三国各怀鬼胎，中俄现在则是在同一条船上，这就注定了两国必须要具备强刚应对、不惜一战的决心。这一点，无论是中国还是俄罗斯都没有什么好怀疑的。一方面，就中国而言，海峡两岸是一定要统一的，任何人都不得插手，任何一方来干涉，我们都要把他们打碎。除此之外，在某些岛屿的主权问题上，中国也需要让日本看到解放军不惧一战的决心。而半岛问题，那就更没有什么好说的了。中朝之间的协定清楚地表明了对朝鲜的支持。另一方面，就俄罗斯当前这种深陷战争泥潭的状态而言，我们完全不用怀疑他们决一死战的斗志。当各怀鬼胎的畸形联盟遇上了不惜一战的伙伴关系，谁能笑到最后，其实已经一目了然了。好的，本期话题到此结束，感兴趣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聊。